你男朋友送你，你就好了。像我这种月光族，哎呀，你也可以找一个嘛。你介绍给我啊。我怎么？哇，你干嘛摸我？哪有啊，大姐，不小心碰到而已。喂，你干嘛？撸着我皮。喂，小姐，报警啊！我当你的证人。报警要搞很久啊。干脆报警，我会帮你。不用，我不报警。人家说不报警。喂，你别跑啊！刘通，聊两句。你先回公司。我妈死的时候说得很清楚，以后见到装作不认识，连招呼都不用打。永通，你之前借钱给你妈治病，是不是没还完？我刚听到你手头有点紧了。你不用再装好人了，我跟你说，你干什么都不长不了，我这辈子下辈子都会恨你。法言人，星期一至五晚上7:30，八频道，你也可以上 MeWatch 免费随心选看更多法言人的视频。